即将为大家带来的是黑方选手哈比提图尔逊别克。我叫哈比提图尔逊别克，来自新疆伊犁，为的是拿一个冠军，好好打比赛。我正在 TPF 的转台上，就是你对我的挑战，来吧。现在向我们走来的，这是来自新疆的选手哈比提图尔逊别克，绰号野狼，身高是1.80米。这个选手练得比较杂了，练过自由式摔跤，练过散打，同时也练习过其他的一些综合格斗术。他打过两场这种综合格斗的比赛，两次都是获胜，并且都是以这种降服获胜。哎，他觉得自己已经达到了这个 CKF 我们16个选手里面最高的水平了。那么到底是不是最高，到底是不是最强，还真得拉到我们的 CKF 的擂台之上。对，而且这位选手有一个特点，就是他的眼睛很亮。也比较有经验啊，主动示意在团队颧骨上再抹点儿。哎，啊，也是翻身而进。这位选手从他的战绩上来看，应该是典型的扑摔型的选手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有请红方选手徐小飞登场。我叫徐小飞，来自河南省登封市，擅长的泰拳、地面技，我很希望和高手在一起竞技。我这次来是冲着 CKF 这条金腰带来的，我一定把金腰带出在我的腰上。 CKF 我来了。哈比提本场比赛的对手现在出来了，哇，这一看这装束啊，我们就可以猜个八九不离十，过去是练什么出身的。当然这个选手也是从事过散打训练，长达3年之久。徐小飞，绰号雨夜刺客，身高同样是1.80米，体重82公斤。但是作为 CKF 类型的比赛，像我们综合格斗这样的比赛呢，他是首次参与。对，而且他出场的时候所摆的那两个造型，我觉得很有古朴的味道，应该是某一种传统文化，也许是中国的，也许是国际上的传统的拳法所带有的造型。对，这位选手呢，为了备战 CKF 呢，专门跟随我们中国著名的运动员杨洪刚先生备战了3个月。在上场之前跪拜了一下拳台，活动了一下自己的筋骨，这个很像是泰国的比赛出场之前应该有的一些礼仪。对，通过各种各样的这种方式啊，展现自己的这种斗志，同时给对手施压。观众们喜欢看到这样有性格的选手。他这样过度的表现，会不会是他自己心里边也有一个压力，有一个没底的表现？担任本场比赛场裁的是国家一级裁判赵自阳。各位，激情即将上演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可以说双方是一个风格非常明显的两位选手。对，这个新疆的选手哈比提图尔逊别克呢，基本上属于扑摔型的打法，两次胜利都是降服胜利。而徐小飞几乎就是一个纯打击型的选手，这也是我们观众最喜欢看，也是话题最多的一种比赛。虽然说没有人能代表自己的武术流派，但是他是可以代表自己的，看双方是怎么发挥的。这个腿力量够狠，但这腿踢到了、哈比提刚才挨了这腿之后，明显的一个疼痛之后的这种收腿的感觉。啊，哈比提要近身摔跤了。现在哈比提控制住了对方的腰部。徐小飞并没有起劲的事啊，这一个摔跤非常厉害。这个力量啊，这刚才这下是生摔，是真是生摔。而且哈比提摔完了以后还拿到了一个比较优势的位置。反了，应该不是这次。
啊，另外一条腿上去了，形成牺牲位，牺牲打击。现在红方的选手徐小飞，哎呀，王旭峰，这下疯了，这一下电光火石，非常迅速，对，这一把太快了，时间。啊，红方选手失利之后表示非常懊悔。我们来看，通过慢镜头来看一下，这边都非常快控制了手之后的机会，抓搂起胳膊一转，直接压一把到位，对，胯部发力。黑方选手哈比提托尔逊别克十字步获胜。我自己他前面控制，然后主要是那个地面把手输赢。努力上场比赛，好好准备。